牙齿会变多吗？答案会，是因为新长的牙长出来了，旧牙该掉的没掉，所以说牙齿会变多。大家好，我是一个没有紧凑感的一个兽医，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乳齿未脱，也就是该掉的牙没有掉，所以说叫乳齿未脱。顺便给它拔掉，拔掉顺便洗洗牙。过程的话我没给大家录，我只给大家录那个结果和那一开始，这个把这个未脱掉的乳齿全给它拔掉了，把牙给它洗干净了。完了那个过程是比较快的，大概十几二十分钟。这两个牙是全齿下全齿，这两个牙是上全齿。完了那三，这个牙是门齿，上门齿。